这个上去把那个上去了，上离开了，家长会篮球场哦，普通学生在玩的，有好几种玩法啊。每一个知识的介绍的说为什么会含羞啦？啊，为什么含羞？因为它很灵，尤其它的关节嘛，关节里面有水，会知识性介绍。关节有水啊，它碰到时候水会抽出去啊，结果就掉下来，所以含羞啊。啊，然后它很漂亮，就是野花，花是紫色啊，像球状的。好，好。